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要介绍的是第十章乳制品包装。我是食品系王美玲老师。本章介绍的内容包括十之一常见乳制品的介绍，十之二牛奶的包装材料及设计，十之三奶粉的包装材料及设计，十之四发酵乳的包装材料及设计，十之五奶油的包装材料及设计，十之六鲜奶油的包装材料及设计，十之七起司的包装材料及设计。本章的学习目标是同学学习完本章节后，在认知的部分能了解乳制品的种类与特性，并能比较各种乳制品的包装材料及方式，在技能的方面能选择适合的材料进行乳制品的包装，并能利用适合的素材进行乳制品的包装设计，在态度方面能意识到乳制品包装的重要性。宝九乳奶奶你好，最近我们家的鲜乳妹妹生病了，你都不会生病，好厉害哦。这个嘛，简单说，我是完全灭菌，而鲜乳妹妹只有消除病原性微生物，因此必须待在冷藏的环境。另外，主人也要我们穿正确的衣服，像我穿的是利乐装，又叫无菌包，但鲜乳妹妹则适合穿新鲜物，衣服不能乱穿的，否则容易生病。哇，原来穿衣服也这么有哲学啊。对啊，网络大学这星期美玲老师要介绍乳制品的包装，你快点去研究研究吧。首先我们来看乳制品的种类，第一个是鲜乳，第二个是奶粉，第三个是发酵乳制品，第四个是奶油 butter， 第五个是鲜奶油 cream， 第六个是 cheese 起司。这张投影片我们要介绍的是乳类的特性。首先，乳类中含有中短碳链的脂肪酸，像四个碳的酪酸又称为丁酸，六个碳的羊油酸又称为脊酸，八个碳的羊脂酸又称为辛酸，十个碳的葵酸，十二个碳的月桂酸等。这些中短碳链的脂肪酸是乳类的主要风味成分。第二个，乳类的特性是它的脂肪容易发生氧化。第三个是它的维生素容易受到光、热、氧气的破坏。第四个特性是乳类容易受到微生物的污染。这张投影片我们要介绍的是乳类的组成。全乳 whole milk 我们可以看成为一种由盐、乳糖、蛋白质、脂肪的水溶液所组成的物理及化学的系统，其中蛋白质是以胶体的形态分散于水溶液中，脂肪则是以乳化的方式悬浮在溶液中。乳制品的品质裂变因素包含有第一个，微生物的生长繁殖。这边我们要提到的微生物的影响，如果是异常的发酵我们称为腐败，那如果我们是接入特殊的菌种我们又称为发酵作用，那当然这边指的是指前者。乳品因为微生物的污染而导致 pH 值的下降，而有酸化的现象。当它 pH 值下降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蛋白质会产生变性 denature， 就会有凝结的现象，进一步蛋白质会进行分解腐败而产生臭味。因此生乳及乳制品在加工后应立即降温至10°C以下，以抑制微生物的生长繁殖。第二个裂变因素是氧化反应，这牵涉到的像油脂还有维生素 C 的氧化会导致味道及颜色的改变。第三个裂变因素是光的辐射作用，牵涉到的包括维生素、营养成分及生物活性物质的破坏。因此乳制品的包装要求包括微生物的污染防止，这边我们可以将牛奶进行适当的杀菌，再将已杀菌过的包材利用无菌包装的方式可以来防止微生物的污染。第二个是营养品质的保护，采用的方式可以利用遮光跟隔绝氧气的包装方式。第三个是使用的方便性，由于牛奶营养丰富，
是家庭的必备饮品，因此家庭号大包装的乳品，它的包装的载盖性、倾倒方便性，都是包装的要求。接下来包括商品价值的提升及环境保护的要求。我们依照鲜乳的杀菌条件，可以分成第一个巴斯德灭菌法，它的杀菌条件是在62到65°C 加热杀菌30分钟。第二个是高温短时间杀菌法，它的温度较巴斯德灭菌法提高，在72到75°C 以较短的时间15秒进行杀菌。这两个杀菌方法主要运用在鲜乳，采用的是较低的温度来进行杀菌，因此它仅将致病性的微生物杀死，而不能达到完全灭菌的条件。因此以这两种方式杀菌的产品必须要配合冷藏来进行保存及贩售。第三个杀菌条件是商业灭菌法，采用的温度是121°C 10分钟。第四个是超高温杀菌法，它的温度更高，在130到135°C 1到5秒钟短时间进行杀菌。后面这两个杀菌方式是较为严苛的杀菌方式，几乎可以将所有的微生物杀死，运用在保酒乳的杀菌条件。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鲜乳，鲜乳依照它的脂肪含量不同，我们可以分成全脂鲜乳 whole milk，它的乳脂含量在3到3.8%。第二类的是低脂鲜乳，第三类的是脱脂鲜乳。这两类是将脂肪脱除，降低它的脂肪含量在0.5到2% 之间，或是0.5% 以下。主要是国人对于热量健康的考量，才会有这两类的产品推出。但是将牛奶中的脂肪脱除，会使得牛奶的口感趋向于水样的感觉，同时没有牛奶的特殊风味。第四类的鲜乳产品包括营养强化鲜乳，这类的产品会添加铁、钙、维生素、纤维或其他营养成分来进行强化，主要是针对不同年龄性别的消费者，像小孩、银发族、更年期的妇女，对不同营养素的需求来进行营养强化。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市售的鲜乳包装，保酒乳是生乳经过高压灭菌或高温灭菌，以瓶装、罐装或无菌包装后，得以在常温下来储存、运输、贩卖、销售。由于是完全灭菌，因此它的保存期较为长。这是我们看到的市面上的保酒乳，它的包装方式，短期贩卖的可以以玻璃瓶的方式来进行包装，中长期贩卖的我们可以以基层纸盒的方式来进行包装。我们知道保酒乳它是采用较严苛的杀菌方式，因此这一类的乳品常常会被诟病的是它的风味及营养性较鲜乳为差。第三类的乳品是调味乳，是采用果汁、巧克力来跟牛乳进行调味。我国 CNS 国家标准规定，调味乳的鲜乳或生乳的比例必须要在 50% 以上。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市售鲜乳的品质影响因素，包含有微生物、氧气，还有光线的影响。因应这样的品质影响因素，我们在包装材质的选择，第一个采用的是玻璃瓶，像迦南羊乳、统一 Dr. Milk 采用的就是玻璃瓶的包装材质。玻璃瓶的材质给消费者光洁的印象，同时它是可以清洗消毒再使用的。玻璃的材质稳定无毒，因此运用在高品质乳品的包装上非常恰当。第二种材质是塑胶瓶，像福乐北海道鲜乳、味全鲜乳都采用塑胶瓶的包装方式。第三个是基层纸的包装，像瑞穗鲜乳、林凤颖的鲜乳。这边我们看到的是玻璃瓶的包装，这个是塑胶瓶的包装，像福乐北海道的包装
它使用的鲜乳是一番榨的鲜乳，那再采用冲淡的保鲜技术，配合不透光的外包装材质，可以使得乳品的品质保存达到最好。接下来我们看到一系列的基层包装，首先介绍的是 Pure Pack， 俗称普利包，是美国公司推出，是纸容器中最具的代表性，运用在果汁跟牛奶的包装上，可分为无菌包装及平顶式包装两大类，可以配合特殊的开口器或倒口，使得消费者的使用更为方便，广泛运用在乳品、醋、酒类甚至固体粉状物品的包装。这一类的包装是美国液体食品的包装主要形式，占所有的液体纸盒包装约 80%。 第二个是 Tetra Pak， 是瑞典 Tetra 公司所推出，最早发展它的外观是正四方体如重纸，此包装形式材料最为节省，但是运输及销售展示不易，现今已改良成砖型还有屋顶型，国内牛乳饮料广泛使用此包装形态。第三个我们要介绍是 Zupack， 是由西德 Zupack 公司所推出，这一类的液体纸盒容器，它的材质是纸张、聚乙烯、铝箔所构成的基层包装，适用于牛乳、果汁、清酒的包装。 Zupack 的包装在下图是第三个。接下来我们来看乳品的创意包装设计欣赏，这个包装非常的鲜明，消费者由它的外观很清楚就可以看到 milk， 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包装的内容物是乳品，但是这样的一个创新前卫的包装却有它的一个缺点，例如它的包材由于它有特殊的弯角，因此生产上面会较为困难，第二个是原料的充填上也会有困难性，第三个消费者在使用时拿的方便性及倒出内容物的顺畅性都是它的缺点。接下来我们看的是奶粉的包装，首先我们看到的是奶粉的种类，第一个是全脂奶粉，它的乳脂肪含量在 25% 以上，水分含量必须要降到 5% 以下，是由牛乳高温瞬间杀菌浓缩后喷雾干燥脱水包装而成。第二个是脱脂奶粉，是将牛奶去除脂肪后经干燥而制的。奶粉的包装必须要防止光线、氧气及吸湿的现象发生。常见的包装材质及形态有金属罐及基层纸袋。包装的方式可以配合冲淡及抽真空。这张投影片我们看到的是市售的金属罐奶粉包装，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纸及铝的基层袋包装方式。第三个乳制品我们要介绍的是发酵乳，发酵乳指的是由生乳、奶粉为主原料，经过乳酸菌发酵后，我们再经过调味啊，例如添加糖水、浓缩果汁、香料、果渣等调制而成。它的产品包括有 yogurt、 乳酸饮料、优酪乳等。乳酸饮料在世界各地相当风行，主要是乳酸饮料可以达到肠道保健的功效，提高我们的免疫力及营养的吸收。发酵乳的主要成分包含糖分含量约 50%， 乳酸含量约 1%， 水分含量约 46%， 蛋白质约 1.7%，脂肪含量较低约 0.1% 及微量的非分。市售的发酵乳依照它的外观可分成液态及固态两种，液态像统一 AB 优酪乳，固态的如植物奶油 yogurt。 发酵乳制品的包装材质包括有塑胶，外形包括瓶、杯或罐，第二个材质是玻璃，常做成瓶子的形状，第三个是纸盒的方式。发酵乳制品包装用的塑胶材料常见的有聚氯乙烯 PVC， 第二个聚氯乙烯跟聚偏二氯乙烯的基层，第三个聚苯乙烯 PS， 第四个高密度聚乙烯 HDPE 及萨兰树脂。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发酵乳塑胶品的包装形态，这张投影片看到的是
发酵乳的塑胶杯、塑胶罐的包装实例。这边我们看到的是聚苯乙烯容器铝箔盖的包装实例。这张投影片我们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发酵乳的创意包装设计。当我们在使用固体状的发酵乳制品时，常常需要额外的食用容器，像汤匙。那这个创意包装的设计就是将容器与包装结合。当我们将包装的上盖掀开时，将上盖折叠以后，就形成一个便利式的汤匙，方便消费者来使用。这一张投影片我们要介绍的是艾克林手提包装袋，这个是运用在优酪乳的包装。艾克林手提包装袋它的材质是天然的碳酸钙，因此产品无包装的异味残留。同时这一款包装具有创新的使用功能，主要是利用自动的二次封口技术，使包装袋中的优酪乳不易跟空气接触，而保持优酪乳的新鲜。另外独特的充气把手设计，使优酪乳携带倾倒更加便利。这款包装的独特性还包括巴斯德灭菌的鲜乳，利用此款包装进行包装后，可以直接利用微波炉加热。现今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乳品大厂像蒙牛、山鹿都采用这款包装方式。接下来介绍的是奶油 butter 的包装材料及设计。首先我们来看 butter 的制造。 butter 的制造是由一般牛乳的脂肪含量在 3% 左右，我们经过离心后可分离成脱脂乳及鲜奶油两个部分。鲜奶油的脂肪含量约 35-40%， 是属于液体的形态。我们的应用方式可以直接食用或制成甜点、冰淇淋等。将此鲜奶油进一步杀菌后冷却，再加入发酵因子，经过搅拌、过滤、水洗、压炼，就可以制成固态的奶油。产品形态包含有含盐及不含盐两部分，一般用在面包的涂抹及烘焙食品加工用途。奶油的组成包括脂肪含量在 80% 以上，水分降到 15% 以下，盐的含量在 2.5% 以下。它的特性是容易长霉，也容易氧化，产生不良气味及容易脱水。奶油的包装材质包括有纸类、金属，还有塑胶，还有塑胶跟铝箔的基层包装。这一张我们看到的是利用防油纸来进行 butter 的包装，这个是用金属马口铁来进行 butter 的包装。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一些塑胶盒、塑胶软罐的 butter 包装。接下来跟大家分享的是 butter 的创意包装设计欣赏。在这一款的创意包装，我们发现包装不只有包装的功能，还必须要有附加的功能。像它的一个包装方式像一个奶油的涂抹刀，在刀柄的部分方便消费者拿握。另外由这个木质的上盖，我们可以利用不同的颜色来区分不同的口味，像红色代表的是草莓口味，黄色代表的是蜂蜜口味，褐色代表的是花生口味。消费者购买使用后，只要将奶油涂抹刀外形的上盖掀开以后，就可以利用上盖来挖取奶油进行面包的涂抹。这样的一个包装设计在外观上非常吸引消费者，同时消费者使用上非常方便，不会有沾手的疑虑。接下来我们介绍的是鲜奶油 cream 的包装材料及设计。 cream 可以说是牛奶在做成奶油的中间产物，这个中间产物的意象已经减少，而乳化的状态并未被破坏。 cream 的颜色由白色到淡黄色，脂肪含量在 30% 上下，总固形物在 19% 以上，水分含量在 50% 以下，蛋白质 3.5% 以上，乳糖含量在 4% 以上。 cream 的包装形式跟奶油相似，包括有涂布聚乙烯的纸板，还有涂蜡的纸板，另外像 PE、PS、PP 等塑胶所做成的容器。发泡的乳酪或人造乳酪大可用喷雾罐的方式进行包装。 cream 我们又称为鲜奶油乳酪的包装，这张投影片我们可以看到 cream
俗称鲜奶油奶酪的包装实例。另外跟大家分享创意包装设计欣赏，此款鲜奶油的创意包装也是从消费者的使用方便性来着想，在它的外包装可以方便消费者来进行奶油的涂抹。接下来介绍起司、甘酪、cheese 的包装材料及设计。cheese 可定义为牛乳分离乳浆后压制成的固体状凝乳者，一般制造时会加入凝乳酵素及乳酸，分离液状的乳浆后经熟成而制的。它的组成包含乳脂肪 50% 以上，水分 40% 以下，盐分 1.8 到 2.5% 之间，蛋白质 13.7% 以上，乳糖 2.5% 以上。 cheese 的包装包括第一个纸类，第二个铝箔基层包装，第三个塑胶袋，第四个塑胶盒。接下来几张投影片我们可以看到的是 cheese 的包装实例，这边看到的是纸类包装，这边看到的是铝箔的基层包装，接下来看到的是塑胶包装。经过以上老师的介绍，最后请同学动动脑想想看。第一个，以市售产品为例，比较不同材质的包装牛乳在价格上、质感上有何不同？第二个，想想看不同时期的奶粉包装它的差异性为何？第三个， butter、cream、cheese 这三个产品在包装要求上有何相同及相异之处？本单元介绍完毕，谢谢聆听。请继续利用 CM 教材进行学习评量。